提升攻击五次，提升气血，召唤法术，一切都这么了若指掌啊！对，升阶的，哇，升阶送好多钻啊！哇，大师了，大师了，应该打不赢了。哇，他好强哦！来看一下，我不知道怎么选呢，反正我就选一只比较顺眼的好了。啊，这是很像你刚刚的，这是通行证吧？是不是？等一下，这是通行证。非常帅的女巫啊！这边。欸、对，我不要跳来跳去好了。不行哎、欸，就是要这样啊，不然你不知道演是什么。哦，有我们有五颗哎、欸。啊！出唐香杖啦！一颗多少钱啊？3000元宝，但是我要先留一些起来。